港股急挫，恒生指数最多跌超过1300点。希腊公投否决接受国际债权人救助方案，前景仍然未明。热带风暴莲花逼近台湾，天文台修订预测，估计莲花不会来香港。各位，希腊公投拒绝接受国际债权人的救助方案，导致全球金融市场波动。希腊的公投60%人反对接受国际债权人救助方案，希腊退出欧元区的机会增加。恒指早段跟随内地股市上升之后掉头急挫，下周曾经跌1300多点，收市仍然跌800多点。内地股市方面，上证综合指数和深证成分指数收市走势各异，而欧洲主要股市已经开始看看最新的走势，欧洲三大股市都受压，其中巴黎和法兰克福指数都跌超过1%。先看看恒指今日的表现。希腊公投否决国际债权人方案，退出欧元区的风险增加，加上内地连环出招救市，效果未明显。恒指走势好像坐过山车咁，早段跟内地走势曾经升近200点，但是之后一直向下。午后上证综合指数曾经由升转跌，港股跌势加剧，曾经跌1300多点，失守25000点的关口。之后略为喘定，收市报25236点，跌了827点，是3年多以来最大的单日跌幅。而恒指单日就跌超过3%，亦都是亚洲主要市场里面最差。跌市成交急增至到2127亿，亦都是2个多月来最多。有散户话睇唔通后市。好難捉啊，因為你而家未知希臘嗰度係跟住會，如果佢即係真係退出歐元區會點樣面對咧？揸住啲貨唔沽嗰啲咧，認真係輸家咯。有經紀就話部分客户趁機轉倉，其實大部分都係轉貨嘅，都係都係沽啲2-3線就轉咗啲藍籌度啦嚇，都係估緊7月尾嗰個業績期啊嚇。有分析员认为，只要希腊的问题有望舒缓，港股短期之内有机会喘定。今日咧个市虽然就急跌啦，但系咧仍然咧喺尾段咧就做一个比较好嘅反弹，上翻25000点楼上啦。低位嘅时间咧，成交咧亦都去到咧2000多亿嘅。咁啊，以咁大嘅成交之下配合咧，而喺低位做咗一个几百点嘅，差唔多成接近500点嘅反弹嘅话咧，正正代表咧就资金喺低位咧亦都唔少嘅入市嘅接货嘅。政府话本港股市受到希腊公投和内地 A 股波动影响，但是市场仍然有序畅顺运作，当局会密切留意。我们自己的港元的拆息啊，港元的汇价，市场方面呢大致来讲都是非常之进行都有序的，咁就同埋嗰个即系汇价同埋嗰个利率都好平稳嘅。香港银行体系咧系有足够的流动性，咁咧嚟去面對市場上嘅波動嘅。另一方面咧，就喺睇翻嗰個股票市場方面咧，今日咧嗰個即係運作，即係無論係嗰個交易同埋嗰個結算咧，都係十分之暢順有序。投資者係要去衡量自己嗰個風險啦，同埋佢自己對嗰個投資嘅取捨嘅取態啦。金管局就话，金融市场波动性可能增加，有需要的时候会向银行体系提供流动性支援。无线电视记者陈嘉欣报道。至于内地连环出招救市，刺激沪深股市高开，但是其后波动，上证指数收市升2%，而深圳股市更加由升转跌。驻北京记者林彦邦报道。在北京这间证券行开市之前，不少人都信心十足，今天肯定会涨。为什么呢？第一，因为这个国家比较重视；第二，这个证券的采取特色，21家证券要投资到1200亿，我原来空仓，现在我要进。
有证券行的负责人就说，证券行的人流某程度上反映了股民对市场的信心。之前股市连续跌了这么多日，来这里买股票的人都少了很多。今日股民可能预期的市会回升，所以人流都多了很多。沪深股市一开始就高开，上证指数升近 8%， 报价板一片红海。不过之后升势放缓，股民的信心亦都动摇。大盘不好，国家不也出台了很多政策吗？1200亿是多少个亿？救股市，但是能管用吗？我觉得这股市到最后永远就一大坑。上证综合指数裂口高开，最高见3975点，收市同上海 A 股指数都升大约2%。深圳股市先升后回，深圳 A 股收市跌2%，创业板指数跌4%。无线电视驻北京记者林燕邦报道。希腊公投否决国际债权人救助方案，不过债务问题仍然未知点解决。财长亚努法基斯宣布辞职，话知道自己唔受欢迎，有碍同债权人达成协议。公投结果揭盅，希腊人亲手向国际债权人表明自己命运自己掌握。内政部点票结果显示，61%反对接受债权人救助方案，支持的就有近40%，差距比预期大。I think every one of us was afraid, but we said no. If we said yes, then it will happen the same thing. 为公投押上正途的总理齐普拉斯发表电视讲话，感谢选民作出勇敢选择，令他有更大的谈判筹码，同欧洲各国磋商解决方案。σήμερα όλες και όλοι μαζί γράψαμε μια λαμπρή σελίδα στη σύγχρονη ευρωπαϊκή ιστορία. Αποδείξαμε ότι ακόμα και στις πιο δύσκολες συνθήκες η δημοκρατία δεν εκβιάζεται. 希臘政府在公投前承諾會在公投後48小時之內同債權人達成協議，但有分析擔心，包括歐洲央行等債權人未必好似希臘政府期望咁合作，令希臘最終可能要退出歐元區，重創希臘經濟。有分析認為，齊普拉斯知道情況危急，寧願犧牲亞努法基斯都要掃除談判障礙，爭取最後關頭同債權人達成協議，保持希臘留在歐元區。無線電視記者郭建峰報導。希臘銀行界消息透露，銀行體系的現金幾日之內就會用曬。分析認為，若果希臘最終退出歐元區，當地經濟會持續不穩，但是對歐洲來講可能是好事。希臘公投塵埃落定，但債務問題懸而未決，可以談判的時間已經不多。自希臘決定舉行公投之後，歐洲央行已經停止提高對希臘銀行的緊急流動性援助，資本管制亦都已經實施一個星期。當地銀行高層消息透露，希臘銀行體系的現金會在幾日之內耗盡。央行考慮緊將自動櫃員機的提款上限由每人每日撳60歐元收緊至20歐元。如果希臘最終要退出歐元區，到底是好定壞呢？有評論認為退出歐元區對希臘不利，但對歐洲來講反而是好事。今次希臘的退出有可能是長痛不如短痛。分析認為，如果希臘棄用歐元重新發行自己貨幣，過程需時3至6個月，除了金融體系會經歷混亂和衝擊，希臘左翼政府亦都未必能夠全盤掌控，情況令人擔憂。而且希臘自2001年加入歐元區，經歷長時間同全球金融經濟體系融合，如果退出獨立運行，對希臘挑戰相當大。希臘自己的貨幣政策穩定程度亦都成疑。要面對困局的仲有希臘最大債權人德國。有評論話，德國總理默克爾正面對近10年執政以嚟最大挑戰，一方面要尊重希臘人民的意願，另一方面又不得不考慮自己國內對繼續援助希臘的反對聲音。分析預計短期內未必能夠拎出一個具體的解決方案，談判繼續拉腳，受苦的依然是希臘人民。無線電視記者郭建峰報導。